面对来自天空的掠食者，巨蜥就显得力不从心。猛雕的利爪犹如尖锐的刀剑，刺穿了巨蜥的防线。尽管巨蜥拼尽全力挣扎，但在强大的力量面前，它的反抗如蚍蜉撼树，显得如此微不足道。猛雕的利爪像铁链一般将巨蜥紧紧束缚，玩弄于股掌之间，而原本充满力量的肌肉在猛雕连续的撞击下，也变成了一滩软泥。曾经被他用来横扫一切的坚硬尾巴，此刻也软绵绵的，再也无法挥动起来。背负天敌的他满心绝望，生命如同在命运的齿轮之间摇摆。而此刻的猛雕犹如王者一般睥睨着四方，耐心地等待着爪下猎物在绝望与挣扎中耗尽最后一丝力量，然后给他致命一击。剧烈的疼痛迫使巨蜥做出了最后的挣扎。此时他的四肢向着天空挥动，仿佛在无声的呐喊，也似乎在感叹命运的不公。然而在这残酷的大自然中，弱肉强食是永恒的法则。最终巨蜥无法摆脱被猛雕吞噬的命运，也算为草原生态系统做出了一份贡献。